jimburdo da nyingmin jang zong na munum jimbur nga gyab da agar dargum zang do shir murdo dunba ten je jang la ki yuzhiyam zhar teni teni wangdang dambe teni wangdang dambe kyerwa tong ni gyab po te tangda nyam da sem te ka teb dag chak jang jangdan di jinyang tu jimbo jang tag la dertar long tamba teb jang da teb jang shakba Dagchak susur longtan na ngumtsir matab shiongro nyan gyaro nyamo Tenev chiongdan deki nyantu chenpo te taqa semgir nambar toqba tiki Tiks chada ne cedang damba gokchung chenpo labgab sarpa Gokchung gokchung wangdang dambar gyarwar Tungni gyapo gang taq tartar dam ngun samda gyarwan da taq tamchad Ti gokda longtono gokchung te Nyantu jimbo te to gyerong ka zhe ya nab shiwa chok chuk gyar tong chok chuk chuk zani ki parur de yam chi parur de te zhang shabba chab chun bayang tog par zoba san ki rukba dan jasir dan bab de yor shabba nji tim ki kiewen darwa kalob gyerwa la nami bal hadam man nam ki tong ba san ki bchong den de gandar nam ajib shiwaan ki ten dab zhong de wok chong ten nam da dag da da chi da dag ba teb zhang shabba teb zhang shabba ngab gyam zhong rin gyu Takpa tebzhan shukpar ngab gyam zhongor ngiru, nyandu chenpo ngab gyapo te tamchi xchik guqda xchik ula nami payang takpar zubar shuan chib tam ngumbar zubar san gyar te tamchi tkandak nang wajib shiabar ngiru ndar tar te ngaya gud chongdan, chalong guq chongdan, stangdi guq chongdan, nagbodan, charka nagbodan mangag badan, mangag ba, mangag ba, mangag ba mangag badan namchi dan kap na dan Gerlong, Kun maung tijim tayi karwa na sanjim mambom tayim tongni na kundar na wajibshi rgeran gir teyi zhanyang yonsu tagbaran gir sanjir topna gokchung dambar gir chukju tagda jayang nambar jag chukchuk shewar tongka dungiv teyib zhanjib dambam chukjian tongbaran gir teyib zhanjib sunga sunba namo zharme kamchuk jitum gongnu zhiyu ne teyina ne zhang jisi Namber zemer namda namda tsachim takda lembi tsarar kanyak zuwa teyi chu tu ne zhang zhang dana te takda yung Tedak sandi tong lab shiqam sarun ru tedala Тэдэглэнэр гячэрм чөшөөдэ эрка чигэр намны намбра дэмбайи яндэр тэдэгэ шир я юмран гэр рабдэр нава жишир мэйсо шо бир томны тэртэр тендэрэн гэр тэжэн шобатэ ицэц цан гэр ва гэр том чөчч цаварэн гэр чоба юнзым нян дэнэн тэлэн гэр там там чү тэрнэ гэр тэ юзэвнэм жомран гэр нэнэ тэ юзэмжир тэ ичэ сыла гор чобатэ и там чү мэ гэр нэ ланым данам мадэр дэнэр Kimchuk Kundur, Nawajisha, Vara, Majibai, Yara, Juanan, Jimbarna, Yonson, Zamar, Tate, the Chiki, Wood of Chimjong, Yara, Tate of Kinjiko Bandarte, Zamjurto, Notation, Sanji, and the Patation Tamchu Tenja, Tate, Tambichuni, Variam, Yamber, and Yara, Kundur, Nawakiva, Tambai, Chetranga, Nanushaba, Juna, Tate, Janel, Hachinji, Tender, Tamchu Tate of Tower, and Yerva, Yena, Chester, Majerton, Jitin, Tamchin, Niftan, Chester, Tamchin, Jitin, Niftan, жүрдір тамшын елтан ба, дының айы құқтым жоңызі тәрді дейдір дейдіғы чүгіне жаң, пәншамсы лондықтан барын керу, құқшын көте дейдір ғуардан бар, ғав келені мәне дұдығдан айы нянту жаңян дейдір зон, дейшіндайан нянту жаң лағу дейдіғы жапшын ғав келі дейдіғы бұ дейдіғы жүндің дейдіғы
Лев, так же, лана мне баян, так бурзо, бажан, чтобы там умбра, гонзам далон, там туни, цмжам, гоя, иран, дега, еду, девар, кене, чемден, декала, вартерен, доне, чемден, дежалам, гоу, чемден, дека, чех, зордо, чемден, так же, так же, ргимме, чемден, дана, так же, гмня, ленда, ларте, так же, на йонзам, ня, ленда, зорням, семла, йонзам, гумба, номбате, так же, ки, всех, зор, чемден, дена, так же, мартоб, мартоб, Рентам чиба нору румбоче те доку дим тарм геро чунден де те нам тим чилан де багне ирб шо жан дам чи де те на нюмон бар жерне чам анцарма да рад ба радбан сурви хлат шинд нюмон шан чим бат те жигне казе жонзур не не те далам гте рад та га кирдо чунден де те не мтим заур ня ти ку дим тамр рентам мам чи би нору румбоче прма апкиба мти ян тоне теландер кти кема чудо зедан комсорви вчерде чертенью мозу гон жи кема чудо девра не бравше вчерден гендо батам чудо бравше ба рынами би нору румбоче кудим тамра прде кема чудо ген нору румбоч вжене кема чудо ти кум тама нору румбоче рынами пра парна дгла нам права сажика пра чи дю чи дю чи дю чи вчера пра кема чудо чонзе кема става кема чудо шиби Рамжин Ченде, Кима Кюд Нюмумбар, Зедан Кунцура Цамги Чобранзан Там, Кима Кюд Сонла Рынчин Меби Нору Румбоче, Дардар Кеде, Чонги Румбоче Сонны, Нур Деда, Нур Дивжава Дамчат, Шуши Чимчи Баты, Жинда, Чонденде, Жинда, Чонденде, Дакча Дян, Дивжан Шабе, Томара, Джон, Жан Жусем Джишоба, Жона Тамчим Джимбани, Джисем Кибр, Кирва, Дакча Кио, Мартобра, Сарде, Чонденде, Тила, Дакча Дян, Джимбе, Ниндэ бара нямдэ гёдо чондэ дэгчэн нёмон бар сорэжэм чондэ дэндэр тави иши кондэ чэбэр мзадо тамчэм кэмбэ иши зурмон бар тагдым маним жан тип чондэ дэ дэгчэ тэ жан шэбэ кондэ чэбэр тан бар гэрмондэ чондэн дэр тэр ниндэ бар масэм жэ гэрмондэ нэ чодэ ёнзэм нямэр жави шэрдэ гэви ста тэ дэ кэ дисэм ла ёдо чушэдэ чан жопэ чодэ тартэр мнинлэн дава им бар сэмба тэ ай талам кебагожи дэрдэр чондэн дэ дэгчэ кондэ чэбэр гэбатэ ланамэ баян дэ бар зобэ шэн чэбэ лонтон дэ тэникэн шикотэ ян ласуба гондан дан бар дэра Рынгап жомбу, рынгап гя бодэдагы, ди цэг зэбжабанда дага сурду, гамжан чугда рабжан, шанчаб лонтан, дэ, дэнжи гуэм жэнэв лана, амэ банда тунэнэв дагжага гамга, дэ, жондан тайи гян ла жомцар ло, чиртар шипа мэмкэ, манцар жэнэв дэ, рахша бэртан ба дагжага на, мнян дэ, ба цамги, цар занан ба, нон ба дэдаг кэла рабда, шага, чиртар пэрна манга, ла ла жиг, дэ, имзаву, кемдэр, кемдэр чэмбэр гэр, чуб Делавзан, Занена, Зигите, Антедо, Цамбранджир, Ринчендама, Рула, Рува, Ти, Царати, Ти, Лама, Ти, Влаку, Ти, Влаку, Тамара, Парни, Тада, Делавзан, Ти, Гавр, Тирачипа, Ти, Антенем, Чивр, Тиралан, Ти, Чунчир, Зенда, Мчи, Ти, Ниньома, Тирде, Понжан, Цура, Цура, Йонсен, Цура, Шендар, Тю, Казе, Ти, Царам, Нин, Дебра, Тирате, Казе, Дячир. Мысым жан, дейрін чын, дейрін бо че ян мажан, гирав лагулан, пірма джамам, чи дейн, чуғ бур, ngама дей, мтоне, дагжг кемді, рінчим шимба дей, дейлашин, дейонсу, юнсу, хчу, гяд, не, рінчин кудим, танам, чи бір, тан, дейм, тоне, дей, чугданда, рінчин, дейм, тоне, дейн, жа, дей, нур, мамзу, рту, чанда, дейн, гиран, дуби, ондан, рингадан, жанда, дан, дейм, чим, ондан, дагжандар, тавар, хунги, хчуд ба, шинда, Шинда Иран, Шинда Иран, Тевжина Шахбаники,
дөвсөр дээр мөн гэр моломны манзар авчон дээр одоо ши би ло дагжаг дэхшиг тан ба манзар дагжам нян дэ ба замсар дэ ла ма мари ма цур масим сон дэ нян дэ ба юд ме дэ жин жигтэ но нин гив дагжаг цар бар дэ нян дэ ба кам жим шог дэ ти дан бар нам ги иси им чог дэр дэр сан ги гэчин нам нам ма дэ ла на ме би лонг тан рап ту не гомбочиг лахчи лонгтон ба е дагча гажам говор ранвалке там би чупа макар боле гернор нэг я лонг там би легер те легер жившавар те я па о今天本是释迦牟尼佛，今天为受智慧，是今天传承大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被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缘起如来真实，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接下来我们讲妙化莲花经呢。妙化莲花经呢，就怎么讲啊？就是。 前面我们讲了这个收集品当中的就是一部分内容，今天呢就是继续讲，在这个讲之前的话呢，就是我顺便呢就是说一下这个一个功德啊，就是它是莲花莲花经，修行或者说是抄写读诵，就是这样的话呢，功德非常大。 就是有一个就是汉地的一个逆宗啊，就是他就一辈子就专修这个妙法莲华经，他除了妙法莲华经以外呢，就是连一个偈颂都不读，其他的经就是什么咒语都不修啊，就我们现在有个别的一些佛教徒一样，就是就一直呢。 修这个法，那么后来呢，就他这个圆寂的时候呢，就是有些这个弟子啊，就是托梦，就是说是他已经这个往生到这个商品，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应该是商品什么，商什么品啊？ 什么？商什么不是有九品？不要全部说。说什么？商品上升是吧？对，商品众生就是他那个，他专升到这里，然后他后来因为这是念经，就是他并没有这个接。 就理解就是其中的意义，但如果他完全那个就能理解这其意的话，那就是他上品上升的没有问题，就是这样的。所以我们有些可能像这个往生净土法门啊，就是像这个往生净土的，就是修净土法门的有些人认为，那么这个我是。 学净土法门的，就是修这个妙化莲花经，有没有什么用啊？就是这样想的话，实际上呢，就非常非常有用的。就是光修这个妙化莲花经的话，也可以往生。就是所以说呢。
我想我们很多人呢，也应该就这一辈子吧，就是就要向往生极乐世界的话，也是跟我们这个接上这种愿啊，就是我想我们学密法也是一样的，就是往生极乐世界就是有特别好的这种因缘。嗯，我在讲那个什么《金刚经》呢，就是大概10年前、20年前讲课的时候呢，经常有大量的一些教真和例证，或者有一些道理呢，就是把这个净土法门和密宗呢，就是要团结起来，就是结合，在这方面就是花很多时间。 那接下来呢？
其实我表情上应该能看得出来个别人的一些动机，就是因为前一段时间我在平时我经常赞叹我们的一些老师啊、发行人员呐、啊、这样的。前一段时间我对那些发行人员呢，就是狠狠的这个就批评也好，就是通车也好，凡是跟他们讲了很多。后来我那个会议结束的时候，有一个学校的校长给我说：“哎，你今天说的太过头了。”就是，然后我问了另外一个人，我是不是？ 说过头了，就是他说没有概述，就是应该说，就给他们，你今天说的太轻了，还要说的严一点好，所以每个人的看法都不同的，就是，但我自己觉得呢，就刚好这个没有过头，就是因为我看到有些的这种表情呢，包括有些发行人员刚开始的时候那种热情呢、欢喜心呢，就是就一般，我来开会的时候的是基本上，整个开会，比如说2个小时的话，那就是一直严谨的不眨，一直这样看着，就是这样。 刚开始就是这个，然后到了这个最后的时候呢，我开2个小时的会的话，那就是一次都不看，就是真的这样的，就是我这个是不是给大家所妄语的这么多人今天，所以我们人呢，就是这个，我刚才为什么说不忘初心呢？有时候发行人员呢，就是确实有这样，然后我一看出来，就是为什么那么痛苦，为什么是那么不高兴的话呢？那我也就是有我的这个心态，就是所以说我们这个人呢，就是有时候发心你。 发心也是一样的，学习也是这样的，文思也是这样的，这个持戒律也是这样的，就刚开始呢，很多人的哇，就是特别特别的这种，这个热情。所以我现在就是去一些地方的话呢，有些人特别特别这个，很感动啊，哭得不得了，哗啦哗啦的眼泪的时候，就是倾盆大雨，就是那个时候的话呢，我也不是想，今天呢，他哭得很厉害的，但是会不会再过5年以后呢，就是他就开始，5种声音，诽谤我都。 不知道，就我对现在人还是有一种，因为在眼前就是就很多这个人的故事呢，就是演的比较多了，就是这样以后。 我们佛教徒当中的话呢，可能你们佛教徒里面有这么多的话，那非佛教徒或者其他世界人也许有。有些人像啊，那佛教徒是那么复杂，就是那都我不学佛了。就是佛教徒是那么复杂，其实不仅仅是佛教徒，我们这个人类的话呢，就是不管到哪里都是有这样的。这基督教徒当中也有，这个那个伊斯兰教当中呢也有，就是我也了解了。我就遇到他们的时候，我借助就是你们这边的发行人员是怎么样的，你们这边的。 学习的态度是怎么样的？他们当中也有很多，就根登丘比尔也是以前去一些那个其他宗教的教堂里面，就是他拼命的祈祷，就是最后眼泪就是一直就是止不住，就是其他的一个宗教的一个这个像面前，就是他就拼命的这样祈祷，就是其实根登丘比尔有时候很好玩的一个人，然后他说是啊自己的信有时候确实不可靠，就所以说我像我们有时候呢，就是你们这个可能。 刚开始的时候呢，就是特别，就是我刚才不是讲了吗？我们这个发行人员当中的话，刚开始就是，比如说你遇到一个上师的时候呢，就是你一直舍不得眼睛放下来，就是，哎，今天就像佛一般的真正的莲花生大师，没有任何的差别。我一直在他那里，哪怕是做5个小时的时候，我不会就是身体不需要动摇的，眼睛不需要眨，就是一直这样，就特别一直合掌，就是，你看刚才的是一个人的事，就是一直是在这里。 就我大概是半个小时都是一直这样的，就是所以说刚开始有很多这样的，但是到最后呢，就是回不回这样的，就是这很难说。就是现在时间的感情也很多都是这样的吧，就是刚开始特别特别热，就是最后的话呢，就是就变成什么样的，就是大家都也清楚的。就所以说有时候人的这个心呢，就是不可靠，就是这个好的心也不可靠，不好的心也是不可靠的。有些人刚开始特别坏，就是就看到的时候好像是这个。 就特别仇恨的样子，就是就这样的。但慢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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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这个人的时候好起来了，就是也有这样的，对吧？今天我还是讲棉花莲花经吧，所以下面就是阿罗汉就是讲啊，就是讲这个，这个是啊，是跟你们应该是一个。 老年人的一个教训吧，就是很多年轻人的不可能吧，哪有这样的，太夸张了吧，绝不可能的。但是呢，就是有些时候呢，就是不一定夸张。
当时迦叶尊者呢，就是他佛陀就告诉那个迦叶尊者，就是说是这个以前这个二百个阿罗汉的话呢，我今这次的话呢，已经这个就降来啊，就是将来的话呢，就是那么这个次第的，就是给予你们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这个授记啊，就不是一次性的，就是那么次第性的给你们这个授记。那么其中呢，就是他这里代表，就是他这里整个以前这个二百个当中的话呢，就佛陀那尊者前面已经授记了，那么下面呢，这个就这里面就是大弟子就是迦叶尊如啊，就是迦叶尊者。 那么他迦叶尊如的话呢，就是释迦牟尼佛初转法轮，就是在印度卢耶园初转法轮的时候，里面就是比较老的那个比丘啊，就是他是他以前发愿的时候也是经常那个，当时佛陀说好像是一个杜鹃还是什么的，就是然后他跟他做一些供养，就是就成为呢就是以后就我就成为最大最老的这个弟子，他就发了这个愿的这样的原因的话呢，就是当时无比丘当中也是他是那个年龄比较高的，而且这个行为非常如法的。 就是这么一个尊者，那么迦叶尊如比丘呢，就是将来就是会六万二千个佛面前呢，就是进行供养，然后呢，就是再得这个佛啊，就是再成佛。 那么就是佛号呢，就是叫这个普明如来啊，就是那么他具足这个佛的这个十种名称，就是因公真遍知和明心主，还有这个三十世间及无上士，调御丈夫任天士佛世尊，就是那么总共有这个佛的这个十种这个名号啊，就是具足这个十种功德。那么其他的这个对，就是这个就将那普明如来，那么还有这个五百个阿罗汉呢，就是五百个阿罗汉。 的话呢，他这里呢也是代表性的，就是可能说了一些，比如说这个优罗频奴迦叶，就是有三个迦叶，我们前面可能也遇到过，好像这个是这个婆娑什么那提婆娑罗王的那个过世吧，就是他好像那天我们讲过这个三个迦叶的，就是三个迦叶的这个故事吧，就前面，然后还有呢就是迦叶迦叶，还有拉提迦叶啊，就是拉提迦叶，然后呢。 就是叫这个，迦叶陀伊，应该迦叶陀伊是，应该是他吧，就是恰尔卡，就是迦叶陀伊，迦叶陀伊是在那个毗拉夜经当中，就是还有这个阿含经里面呢，特别代表性的。他年轻的时候特别调皮，就是然后，这个贪心也非常重，就是戒律里面的很多的。 对这个贪心有关的这个有些戒条的话，那就是对他，就是进行制定的，就是他就特别就是在六群比丘里面，就是到处都去，凡是这个就每次都是犯那个戒律的话，那就是他，就我们藏文里面所说恰尔嘎，就是我们经常有些官家也是不听话的一些人的话，那用这个来比喻。但是他到了70岁的时候呢，就是他行为就非常非常的跳入，就最后呢，他就跳教这个。 第一的，就是在挑花、挑花这个宗僧当中的话，那就是全教第一吧。就是，他是特别到后来，因为他是以前就比较，以前没有出家的时候也特别调皮的一个人。就是，然后后来出家以后的话呢，也不受戒律，就是在年轻的时候犯很多很多的戒律，每一次这个戒条都是与他就是就因为他的原因而这个制定吧。 但这样的话呢，就是他可能跟很多这种，尤其是实践的这个生活这方面呢比较了解，就是后来的话呢，他这个上千个那种这个家庭的话呢，就是他这个就黑光，就是他就进行跳佛，就是非常非常就是了不起的，就是到最后，所以我们有时候。 我也经常说啊，我们这里面的话呢，不能这个轻视任何一个人，就是我们有些法师的话呢，就是特别喜欢一些有才华的人呐、啊，长相也比较好看的，然后这个钱也比较多的，就是然后就各方面就是再加上是有些特别喜欢，就是现在我们这个。 各个国家的政府里面的人也是这样的，有些人是自己很老老实实的，就是，但是呢，就是他不会跳化法师，也不会上级搞关系的，就反。
但是这种人的话呢，有时候经常就是在实践人当中呢，经常是最后没有这个前途的，因为他跟谁的不想搞关系，就是很讨厌别人，就是他自己，但是自己下面的学习啊、工作很认真的话呢，有其实在有些环境当中是，就是上不去的，就是这样的。但我们这个佛教徒呢，应该不会这样的，但又不好说，有时候是我们这个佛教居士团体当中的话呢，就是也是跟我们的这个环境的实践的这个在。 怎么说啊？就事件的那一套呢，就是来到我们的这个佛教群体当中，就是有个别的话，那就是啊，谁是这个负责人的话，那啊，就是你现在就变成这个是我们这个做的最大的负责人的话啊，跟他关系比较好一点，就是然后下一次就是变成另外一个人的话，那就是然后又跟他关系好一点。其实这一方面是有必要的，但另一方面的话呢，我们作为一个负责人，法师。 道士，那这样的话呢，应该对所有的人就是不能这个轻视。有些人呢，刚开始的时候，就像你看《六亲比丘》里面的，就是这个就我们这个就迦留陀耶啊，就是他的话呢。 年轻的时候那么调皮，就是然后特别难调伏的，就是很多僧团里面差点不是完全就是病出。但是呢，到后来就是年老的时候呢，就是这个70岁左右的时候呢，他度化众生的这个因缘都已经，成熟了。就是我们这个大圆满当中有一个叫做是，迦瓦香顿，就是迦瓦香顿的话呢，就是也是到晚年的时候，他很多度化众生的这种因缘呢，就是才成熟的。我们接近大圆满的一些这个佛教史当中呢。 就是有他的一些故事啊，就是他在年轻的时候呢，几乎都没有什么这个出息样子的，就还有汉传佛教当中的话，也是很多大的，就包括以前的那个像南海上师啊、清定上师啊，他们的话呢，在年轻的时候就是有些是当兵的，有些是就是做大孽的，就是有很多的这个行为，到晚年的时候度化众生的这个因缘就是特别成熟，就是所以说呢，我们。 啊，这个什么，君主教员人当中也是这样的，就是对身边的任何一个人呢，不能轻视，就是有些的这种种子的话呢，暂时就是他没有因缘没有成熟的时候，可能发现不了的，就是当然有特别有一些慧眼的，或者是有一些。 大的了不起的话，那就是他可能会知道的。就像你看上师如意宝的，这个上师的话，那就是当时上师如意宝那么的调皮，就是那个20几岁的时候那么的调皮，但是他的这个上师特快如意宝的话呢，应该发现就是他未来的这种这个成就吧，就是特别重视，在群体当中是。 非常非常的重视，所以我们这个就这个是一个比喻吧，就是希望我们法师们就是培养人才的过程当中的话呢，应该对所有的人呢就是要这个注意，就是就有些的话呢就是你没有想到就是身边的人就是害你的也有，没有想到原来你这个群体当中是最差的人呢，到最后呢就是他就开始这个就直接呢就是超越了很多人，就是到了最后的时候就是就像我们晒炮的时候也。 是这样嘛，赛跑的时候，到了最关键的时候，有些这个西班牙的人啊，有些黑人的话，那就是呜就跑上去了，就那就很多人都很惊讶了，就是到了最后的时候，他都往后面，就是有些往后面看，有些往后面看都不看，那就是这样跑上去了，就是过那个线，就是所以我们人生也是人生的这个赛跑路上的话呢，也是会有这样的，有些前面很有希望的，最后到了最后一个了，就是都倒数第一名，就是也有这样。 就所以我们人生的赛跑路呢，还是有时候可以看得出来，就是就刚开始的，有些呢就是也不一定就是特别特别精进的学习特别好的话呢，到中间就是遇到了各种因缘的时候呢都不行了，就有这样的，所以这是一个比喻吧。那么修行方面也是比喻，就是那么还有这个优陀夷啊，就是还有那个什么这个阿努诺陀尼波多。 杰宾呐，啊，波俱罗，波俱罗，珠啊，就珠陀，还有这个沙迦陀，还有这个什么朱利盘陀，就是孝路，就是我们经常以前讲的。那么这些呢，就是都当这个获得了。像孝路的话呢，那么笨，就是连那个一句话的话，就是。 反复给他就是念多少遍的话，他连重复都不会重复的，就是就这样的。原来我们佛学院刚开始，刚开始有个。
当时刚开始的时候有几个汉族人，可能六七个吧，就是其中有一个叫做句话，然后我当时给他们叫那个就嘎嘎嘎啊，就是当时也没有什么讲课的，我也不太会讲法，就我就嘎嘎嘎啊的时候有一个叫做句话吧，好像，然后我给他们念嘎嘎嘎啊，然后他就。 就下面就是不管别人念也好，没有念也好，就是反正这一堂嘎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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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说你听到就是他也不管，就是嘎嘎嘎嘎，特别笨，就是我都是这个这么多年以来就是印象最深的一个特别笨的一个人，但不知道他现在成就了没有。这样的就现在我们这个就他们像这样的人都是都已经获得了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那么就这些这个佛的这个名号的话呢，都叫这个普明啊，就是普明如来。那么佛陀就是把这个所有的这些内容啊，就前面讲的世尊，就是把这些内容呢，就是做一个简单的这个就是和寄送的方式来说明吧，对吧？ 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佛陀就告诉那个教称如比丘啊，就是你将来呢就是见到了这个无量的佛，还有呢就是过了这个阿僧祇劫之后，你会获得了这个如来真等觉的果位。那么你呢就是在众生面前就是经常放大光明啊，就是具足这个无量流通，就是度化众生的这些神通。 那你的这个名闻呢，就是便于正个十方，那一切所有的这些众生的话，那就是对你这个恭敬啊、欢喜啊这样的。那么你也会常常的这个受无上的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或者说是这个无上的这个大乘的妙法的道，这样的原因的话呢，因为他转了无上的法轮的原因，那么就是遣出了无量众生的这个心里的黑暗。那么这样的原因呢，就是佛号也叫做这个普明如来啊，就是普明如来。 那么这个过渡呢，就是非常的这个清净啊，就装清净。那么这里的这个菩萨呢，就是也非常全部都是很勇猛。本来我们这个菩萨菩提萨埵的话，那就是菩提萨埵的话，那就勇士，就是勇敢的这个意识吧，就是心里很。我们发了菩提心的人呢，就是不要遇到一点点就害怕，就是遇到一点点的恐惧，就是那么现在有个叫做恐惧症，就是。 就是，所以这个很不好的，就是很多人都没有安全感。其实我觉得活在这个世界上呢，不应该有恐惧，就是也没有什么的，就是天塌下来也没有什么，天也压不会压死人的。然后地裂开的话呢，就是也不会，就也没有什么的，就应该人有一种自己对自己的一种长期的一种修行吧。 当然，我们如果像菩萨一样，就是心里面只有装着这个众生，就是其他自私自利的心都没有的话，那就是可能不会害怕的。其他的话呢，就是都很担心，就是啊，我失去会不会失去了某个人啊，我会不会就是将来就没有钱了？我会不会我身体会得病？我会不会修行不成就？我会不会就是明天就是早上的话，那就信不过来，就是等等等。我们现在这里很多道友早上还是比较可以的，大。 多数的人，但有些人呢，就是因为比较学习比较燥，就是白天的好像没有精神，就是我看过一段时间再看看吧，好吧，现在还是这个精神还比较不错的，就是应该没有像我们以前那么厉害，但是呢，还算是可以，就是对吧？就菩萨勇士的话呢，一般世间人特别害怕的东西，就是菩萨不会害怕的。 就确实，我们心里还是通过修行以后的话，有很多不同的这种感受啊，就是的确是，其实，在世界上呢，我觉得很多事情就是就没有必要去一直这个担心啊，就是就。
一种，怎么讲，就现在很多人是的确是没有安全感，不管是什么身份的人的话，那就是白天的就特别担忧，就是连饭都吃不下，就是这样的。然后晚上的话，那就是睡都睡不着，就是最后的话，自己可能身体也垮了，最后心情也不好，就是人明明是自己可以很健康的活下去的，但是有个别的一些 不是很大的事情，就然后反而呢，就是自己就是带来许多的这种痛苦。所以说，我在这个国土的话，那就不像我们这个世界。我们现在这个很多世界的话呢，的确也是可能无常来的比较快，就是在生活当中、在工作当中、在情感上面，就是在自己的这个，包括我们这个学业上面的话呢，有时候是下滑的很厉害的，就是所以没有这种安全感，就是这是我们现代时代当中的话呢，跟以往的时代可能 是不同的。那么这些菩萨呢，就是他们经常呢，就是撑着这些这个非常好的路格啊。然后呢，就是经常呢，就是我们那天那个什么梵天这些的话呢，也是坐在玻璃房里面，就是来到这个佛面前嘛，就是然后，我们这里的玻璃房呢，就是不好动了，就是一动就摔了，就然后那个这些菩萨和勇士的话呢，就经常就是撑在这样的这个路格当中，就是云游这个释放 各个清净的国家，然后在他们各个的佛面前的话，那就是做无上的这种话，就是各种供养，然后奉献，就是供奉啊，就然后在他们面前呢，咱们当中有这个闻到这个数持这个数持清净的戒律啊，还要听闻这个佛法呢，就是到这个各个地方，就像我们极乐愿文里面说的一样，就是他们通过一个一年头的话呢，就是到一些不同的这个刹土当中去闻法，就是我们这里听闻法。 现在确实很好的，我觉得这个网络特别特别好，就是我是很感谢的。以前我们这个在一个小小的地方，我都是在学院里面穿了20多年的，应该20多年是没有网络的，就是那么后来的这个十年吧，就我穿的这个30年30多年的发当中的最后的这个十年呢最成功的，因为有了这个网络的原因的话，那就是这么多的人呢不需要就是很辛苦的，就是跑到哪里去，就是基本上是经济的这些人呢就是每次的 是在可以听，以前的这些人呢，就是到藏地、到印度也好，到这个汉地各个地方的话，那就是爬山，这个什么这个翻山越岭那么那么的痛苦，就是的确是到了那里的话呢，已经半年了，已经这个多少年了，但现在 这样的话呢，我们都不用这个亲自去，就是应该到时候亲近刹土呢，以后可能也有网络吧，就是不用过去，就是直接就是到听法，就是因为他们去的话呢，他们这些菩萨呢也不喜欢什么女友啊，就是也不喜欢卖一些奢侈品啊，就是现在中国的很多到各个国家去卖奢侈品啊，或者是到韩国去什么这个做一些真容啊，就是这些的菩萨们也不需要这些，就是所以说呢，就如果是闻法啊，就是传戒啊这样的话呢，就是可能佛陀通过神通啊、上网啊，就是这样来给他们 就是到声音和现在他们很多这个也在研究，就是很多公司也是在准备像，就是以后比如说卖什么东西的话呢，我通过网络数据的话呢，就是应该能触碰啊，能感受到其他的，但这个还是有一定的这个困难。按照几十人的观点呢，就不是那么容易的。不过相对性的也会得到一部分，我们原来可能在这个50年前，就20年前的话呢，我们说是什么这个视频上面能看得到这个人啊，或者说
直接就是这个音频通一个时间当中了，听到对方的声音。当时我们刚开始就是看到有那个传真机的时候，特别特别稀有。我第一次去美国的时候，我想中间有这么大的海洋，就是那这个声音是怎么传出去？就是后来我在一个美国的那个中心，就是那个时候的中国传真机很少，就是那个里面就是然后把这个传真器就是拉来，就是一直看，就是一直我肯定研究不过来，就是没办法。我想是这个怎么跟这个。 这么中间有大海的这种这个隔开，就是怎么会是这样的？就有这样的想法，就是但现在的话呢，就更多的一些就是我们无法想象的。就是我那天所说的一样，就是将来的话，可能我们人类就是无法控制的更多的一些东西呢，也要可能会出现。就是这个时候呢，就是有时候可能会我们佛教的就是有些传统的话，也有如果佛教徒就是没有学好。 没有在这方面呢，就是做好各方面的准备的话，那很有可能在这样的浪潮当中的话，那就是我们原来的那种方式呢，就是也许可能会淘汰。就是所以说，我们现在呢，我们现在是好的是哪方面的话呢？就是佛教徒就是。 懂得这个现在包括我们这个上网的，就是各个比较先进的技术呢，在佛教的人才当中也是有人就是会操作，就是这个是非常好的。如果我们当中没有的话，我们还是以原来的这种这个传统的话，那就是可能是在这个再也没办法，就是在时间当中就是继续传下去。就所以我也希望我们这个佛教徒啊，就是以后的话呢，就是这个为了就是这个。 就佛陀的这么好的一个智慧的话，就不要我们这个一代人的这个寿命呢，就是把它就没有了，就是或者是缩小了，就是这样就很可惜的。应该是每一个时代的这种人的话呢，可能是。 就更加的就是努力，就是要顺顺这个时代。这个时代当中，利用什么样的这个一级的话呢？我们佛教也是照样可以用在这方面的话呢。我觉得是很好的。就是2006年的时候呢，我当时想，就是我当时也担心，就是很多人会不会诽谤啊？很多人是这样的。应该在国内的话呢，当时很少的，就是通过网络和通过视频来这样的这个直播呢比较少的。但后来我们还是算是在蒙住义上面是护法僧和那个各位道友的这种非常的这种。 发心和这种努力下吧，就是应该说是这几年以来，就是在这个蒙住义上面，就是这个有一种突破性的进展吧。就我也希望我们很多在这方面的这个动这方面的人呢，我们不要认为是啊，这是说是啊，就这是三种懒惰之一啊，我天天上网干嘛？就是不如我这个所有的手机、所有的电脑全部关掉，嗡嘛呢叭嘛，嗡嘛呢叭嘛呢叭嘛，这样也是很好，对个人。 来讲是注意的功德很大，但是对整个佛教的整体来讲的话呢，我们就是尤其是你们以前就是这方面的专业吧，就现在这方面的这些专业人的话，那就是将自己以前的知识用在这各方面的话，我觉得就是很有意义。 这也是一个圣徒，我们也应该很欢喜的。那么这个佛的这个书名呢，就是六万偈啊，然后他的真法注释呢，就是给他就是两倍，应该是就12万，就是相法的这个时间呢，就是这个12万再生的话呢，24万，但是好像藏文当中三倍，就是藏文当中说的是三倍，如果三倍的话呢，是十八万。 那么后来呢，就是这个发灭的时候，就是人天人和这个人间的众生呢，就也特别的这种忧伤啊。那么这个500个比丘的话呢，就是那么就让，因为你刚才那个前面的普明佛啊，就是也就是说现在的这个叫成如尊者，就是他圆寂了以后的话呢，就是佛法都已经这样就灭了。那么过后呢，就是500个比丘呢，就是次第的，就是作佛。那么他们的佛法呢，就是都叫做。 这个普明如来，那么他们也是这个次第的，就是获得了受记，就是在一个如来，就是这个灭度以后的话，那就是也同样的，就是他就跟他当时呢也会受记的方式是我灭度之后的话呢，就是某个这个如来，就是比如说他这个叫成如这个灭度之前的话，那就是他会受记，就是下一个佛的。然后这个佛这个灭度的时候呢，就是要接近灭度的时候，他要受记，就是下一个佛，就是那么这样的。
那么他们这个说话的这种事件的话呢，也跟我一样，就是他当时呢也会这样说，他的这个过途呢就是清净庄严，以及这个他的神通，你要包括菩萨和声闻众啊，真法和相法这个事件，还有他的这个佛陀的书名啊、戒的名字、戒的多少等等这些呢，就是一一的会就是受记，就是他是佛陀呢，就是他这收集就是这两个尊者，但是呢就是下面的这个书记的这些方式的话呢，就是都已经讲了。 那么，假设尊者你应该知道五百个这些自在阿罗汉的话呢，实际上是这样这个受记的。那么，其余的这些声闻众，因为我们前面五百个阿罗汉已经得以受记的话呢，其他还有七百个这个阿罗汉嘛，一千二百个。那么这些的话呢，也是一样的，就是这个跟五百个这个阿罗汉一样的，就是一一的将来会受记。那么这些不在的，今天就是不在场的这些这个阿罗汉的话呢，就是你们也应该就是告诉他们呢，因为今天他们呢很多都没有参。 假就是说七百个都没有来，是不是七百个没有来吗？刚开始说是一千二百嘛，就是可能有个别的，就是因为那个，就是这个阿罗汉身体不好的也有吧，有时候是，放病假，就是有些的话呢，就是在家里听课啊，就家里一边吃东西啊，一边就是就看看其他东西啊，就并，然后。 现在就稍微专注了一下，不吃东西了，就是这，还可以，下面，就这个时候啊，就刚才，就五百个阿罗汉呢，就是在佛面前得到书记以后，非常欢喜，然后他们呢也是从自己的坐垫器在佛面前进行定念。 过后呢，就是他们以这个忏悔的方式来自责自己，就是说是，这个世尊呢，就是我们这个，就经常呢，就是这样认为，就是以前呢，自己认为是自己已经获得了最究竟的灭度，就是前面也讲了，很多阿罗汉的话认为是自己已经获得了灭度，但如今就是知道这个，你这样说了之后的话，那我们是好像觉得是特别没有智慧的人一样，就是特别不，为什么呢？因为我等呢，就是将来会应该就是获得了如来的这种智慧。 而自己呢，就是认为，就应该是还要得这个如来的智慧。但是我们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就是前面环境的原因还是什么的原因，我们自己认为是自己的孝智慧都已经满足了。现在想起来太惭愧，就包括我们这里有个别人呢，就可能以前呢，就是就大乘佛教方面都是并没有系统的去学习，这样的原因呢，就是自己认为哦，学个佛啊，念个佛啊，就然后就平时就是做一点善事啊，就这样就可以了。后来真正学习 学习了，像如菩萨行论，或者说是一些大乘的这个，包括我们这次去讲的那个大乘经状论，大乘经状论学了以后，很多人真正这个心态都已经变了。虽然他的理论性比较强，不像如信论一样，就是比较简单，就是就比较难记。但是有一些智慧的人呢，就是觉得是通过学习之后呢，自己觉得很惭愧。以前好像学了十多年、二十多年的话呢，全部都是觉得是自己解脱啊，就从来没有想到终身的解脱、终身的利益，没有想到。 那现在的话呢，就是才真正就是有一种这个就开始有一种就信的这种觉悟吧，就是那么他们说是我们就现在以前呢，就是因为自己的这种孝智慧为满足的，就现在我们佛教徒通过系统的问思以后呢，就是真的有点就是明白了，就以前都不明白。他们说是这个下面呢，就是这样一个比喻，就是就是比如有一个人呢，就是他到这个他的朋友这个他的亲戚家里去了，然后亲戚呢就是对他特别好，就是给他准备了很多红酒啊、白酒啊，就是就各种这个陈就是陈年的这个陈什么十年、二十年的五粮液等等等，就是现在很多有些贪官的话特别喜欢，就是一些那个就是酒啊，就是以前就是比较习惯了，就是然后现在一听起来的时候，像喝的不得了，很多人。 这样的，他们那个就是有这个，因为到了这个那个情人家里的话呢，就是他也可能热情款待，然后跟他一起喝了这个酒。后来这个主人呢有。
其他的一些这个重要的一些官事，就是然后他就要出去，出去的时候呢，因为这个人已经喝醉了，喝醉了以后呢，就是他有一个无价之宝，什么钻石啊，或者是特别珍贵的一个东西呢，就是系在就是他的衣服里面，就是刚才那个来客人的这个衣服里面，然后呢没有来得及告诉他，就是他自己就离开了，自己离开以后呢，那个人呢就是已经这个第二天早上他醒过来了以后呢，就。 他也不知不觉，就是他自己的这个衣服里面有一个很珍贵的这种珍宝，就拴着的话，那就是他也不知道，就是系着的话不知道。然后他自己呢，就是到别的地方去，就到别的国家去。然后为了这个衣服和银饰吧，就为了衣服和银饰呢，他就非常的这个尽情的索取，遇到了特别多的一些艰难困苦啊，就是特别困难的。最后呢，就是得到了少许的这些这个生活的这种自觉，然后呢，就是自己很开心的就。 一次而满足。后来呢，就是他的朋友，就是刚才那个突然出去的这个人呢，就是又跟他遇上了。遇上之后呢，就是他就开始跟他说：“哎，你这个太笨了，就是这个你太愚蠢了，你这然后他说你这个。” 太愚蠢了，就是为什么，那个，你的这个衣服里面呢，就是我当时就是不是给你，系着一些这特别珍贵的东西啊？我以前呢就是在为了你的这个快乐，就你就可以自己呢就是享受这个生活啊，就无欲的就自己可以享受，在某年某个月某日当中的话，他可能过了好长时间吧，然后呢，我是以这个不知道的话，他某年不会说吧，就是他是。 他多少多少生日的时候呢？就我跟你，就去年就是三月二十五号来的时候呢，就是你，什么？就是我在这个你的这个衣服里面呢，就是有一个很好的，不然的话，现在的人的话，每天都是换一件衣服，就是所以早就已经认了。但是古人呢，可能不懂的，就也许这是一个比喻，就也许是真实现实生活当中有这样的。然后他说，我以前呢，就是跟你的这个衣服上面呢，就是系的一个很特别珍贵的东西。那么如今呢？ 那么你这个现在的话呢，就是你自己都不知道，就是那么的这个最近一直在外面劳累奔波，就是为了这个生活的话，你真的是太傻了，就是你太傻了，就是这样，太愚痴了，就是那么如今呢，你可以把那个宝珍宝这个取出来，就是那么你可以随心呢，就是到别的地方去。 随便可以用的吧，就是常可入矣。你什么？他怎么说的？就反正你怎么样想怎么做就做吧，就是想啥就做啥。他怎么啥？现在这个如意宝，凡是给了你的，你就现在可以用。那这样的话呢，你就根本上就是没有任何的。 这种这个痛苦啊，就或者说是没有贫穷啊，就没有贫穷，就是所以当时呢，就是这个给他就是讲了这个事情，就是讲这个事情的话呢，意思是，就可能这个故事看起来也是比较就是很难现实的，但实际上的话呢。 可能他们之间就是很长时间都是没有借助，就是没有借助，到最后时候呢，就是他可能传的也是原来的，然后呢，他最后呢，就是也许可能真的珍宝已经就是得到了。其实古人的有些信息的话呢，也的确是这样。不说古人吧，我都有时候想。 我前一段时间不是给你们看了吗？我那个90年的这个日历，就是我昨天呢又翻了一下，哎呦，那个时候真的那个信息跟现在是不同的。当时我们去印度的时候，6个多月了，就是大概是5月份时候离开这个尼泊尔，去什么那个不丹呐，就是去印度啊，就是去。 然后回来的时候12月多，就是6个多月。6个多月的话呢，我们跟佛学院的任何那个人的是没有任何的这个。去美国的时候，幸好在到了夏威夷的时候打过一个电话，然后到了华盛顿的时候，就是也是打过一个电话，就是那去印度的时候呢，6个多月的时间当中呢，就可能。 在学院里面呢，就是没有任何信息。现在的人的话，一天联系不上的话，那就啊，怎么了？就又这样的。那个时候呢，我们也。
没有感觉得到，就是好像不知道怎么过的，就是回来的时候呢，就是包括我当时自己的什么家里的父母啊，就这些的话呢，也是觉得很正常的，就是所以古人的一些生活跟现在人的生活相比较起来的话呢，差的特别不是我们这个几百年、几千年前的这种事情吧，就是包括我们自己在这个世纪里二十几年前的这种生活的话，那就变得特别快，就是现在这个世界是完全跟以前就是不同的，就是这个是我想有些这个思维模式的话，那你们可能有些年轻人啊，现在这个什么九零后、零零后的这些人的话呢，有很多想法的话，我都搞不清楚，就是不知道他们说什么，就是在想什么，就是他们什么就。 就看过很多这个各种不同年龄的人呐，就包括我们有时候去学校啊，有时候去一些各种，但是的话呢，就是仍然还是生活的这种差距距离比较就还是有一定的距离，所以我们有时候可能我也去年就是跟一些法师们建议呢，就是有时候是可能不要这个散乱，但有时候的话呢，就是也需要了解一些这个现实的这种生活，不然现实的生活一点都不知道。然后我们完全是就是按照这个古人的这种思维模式的话，有时候可能跟这个现在人就是很难接地气啊，就是这方面就是一定要像一下，就是看到底怎么样好，就是所以他这里呢用一个可以说是喝酒的一个人的这种比喻吧，但是这个呢在僧文缘觉当中，你看说是佛也就是如是的，这个当菩萨的时候呢，就是也是这个教化我等啊，就是当时是你发菩提心，但是中间呢已经忘事了，就是不知不觉呢，就是到就已经获得了这个阿罗汉，就是自己认为是自
就是他自己开始已经信过来了，声闻也如是，觉和大乘佛，就声闻圆觉的话呢，也是这样的，就是他中间就是暂时的这种涅槃就过了以后的话，那就是他也可以成佛。《定界宝藏论》里面也经常讲啊，按照《妙法莲华经》里面的这个声闻呢，最后要入大乘的，就是这么一个道理吧，就是原因也在这里。 他说一切资源又在不上，就是那么所有的就是当时刚开始发菩提心的这种智慧也好，这大愿也好，这些呢，实际上是一直没有上去。我们在座的人也是一样的，我们曾经就是发过无上这个菩提心，但中间呢，我们可能有时候是发脾气啊，有时候是丧失了很多东西，但是呢，实际上是你的这个发愿的话，那就是一直是没有失去的。就我们在座的人也是一样的啊，就是这句话，我觉得一切。 智缘呢，就是有在不上啊，有在不实。实际上，我们中间可能，刚开始就是发大乘菩提心，然后中间呢跟道友吵架，就是或者说是不想修行啊，睡懒觉啊，就是就法师的已经讲完了，就是然后你都还没有醒过来，就是一醒过来的时候已经下课了，就是也有这样的是吧？有没有？有没有？嗯，有是吧？你谁啊？嗯。 啊，是你吗？啊，昨天早上，昨天早上，昨天早上，醒来的时候呢，已经下课了是吧？所以，但是你的这种这个支援呢，就是还不上，就是一直这个发菩提心还在就可以的，偶尔就睡过头也没事。嗯，那么佛陀就是就。
就是如今的话呢，就已经这个提醒我们了，就是也是这样说的，就是诸位比丘，你们呢，所得到的并不是最究竟的，你们所得到的这个，就我呢，就是就愿意前，让你们种下这样的这个菩提的善根，只不过为了这个，就是方便吧，就是那么暂时呢，就是给你们现实一个声闻的这种涅槃，而你们呢，就认为是自己已经真正的灭度了，然后世尊就是我们这个，就是才知道啊，就是实际上呢。 现在呢，就是才知道是这个真正的这个菩萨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话，那就是才是真正的这个觉悟。就那么以这个因缘呢，就是大家都是以前根本没有过的一种这个欢喜心呐，就是什么我以佛言二观经，一切有情诸佛为，就是。 安住在什么那个佛的这个如来藏的，就是如来藏经当中也是这样讲的，就是说是佛陀用佛陀的智慧来观察的话，那其实每一个众生都是有具足如来藏、具足这个佛性的。那么每个这个声闻缘觉的话，那就是更不用说，我们凡夫人都是具有这种佛性和如来藏。 那么当时那个乔成如呢，就是也是把前面的那种内容的话呢，也重新这个以寄送的方式来宣说，就是他说我当这个问了这个无上的这个受记以后呢，非常欢喜，就是前说未有，所以呢，我们在这个无量佛之面前呢，就是进行这个定念。那么如今呢，就是在佛面前呢，就是我们也是前面的内容吧，就是自己呢，就是进行这个忏悔啊，或者是自己自责自己，因为无量的这个佛宝呢，就是实际上。 是我们并没有就是完全享受，就是无量福报的话，其实这个真悟空性的所有的这些境界啊，空性的这些福报，就是空性的这些境界。那么这些当中的话，我们声闻缘觉得到了一点点的这种涅槃分，好像没有任何智慧的一个人一样，我们自己为自己已经满足了这一点声闻缘觉的。你看这样的，所以我们。 大家就是一定要学习大乘佛法的人呢，至少也是利益众生，就是放在这个首位。而且呢，我们以前就是自己认为是自己是一种佛教徒啊，自己认为是自己是要想救解脱之啊，就这些都是不一定是特别的这个这种很好吧，就是因为自己认为是这样的，但实际上呢，我们差得很远的。那么从今天开始的话呢，大家也应该知道，我们经常有些人说，哎，我现在想起来很惭愧。 确实也是这样的。那么，譬如贫穷的人呢，就是也是刚才前面的，就是到那个他的亲友家里，然后亲友呢，就是很有财富、很有福报的，然后他跟他陈设了，就是没为驾药，然后呢，就是无上的这种无价之宝呢，就是系在他的衣服里面。最后呢，默默的就是离开了。离开以后呢，就是那个这个喝酒的人呢，就是最后都醒过来了。醒过来了以后呢，他也已经这个去到这个别的地方去求因事啊，就是求因事。那么他在寻找的过程当中遇到很多的困难，最后得到一点呢，得以满足。他就更没有办法，就是得到就是更好的，他就没有这样的，就是声闻缘觉的话，他得到一点就已经可以了，他并没有像佛过那样去追求。那么最后呢？ 他也不知道把这个抱住呢，就是在衣服里面就是又无上之宝啊。然后给他送的那个亲友的话呢，就是后来见到这个人还这么贫穷，那天给他给了，那天给你给这么多钱，你还这样，就是所以给他给了抱住的话，还看着贫穷。然后呢，就是他就开始给他就是指使看，就然后呢也制止他，就是说是你怎么这么傻，就是怎么这么这个没有智慧的。然后你的衣服里面我明明已经有个很好的如意宝，已经。 说说拉了拉了，你的这个破衣服拿过来，我好像当时是拴在这个地方吧，忘了一点，就结果他就拉出来了，真的有了。然后贫人见到智慧的话，那哇，非常欢喜的，就是富有财富了。然后他就。 就多少事实当中的话，那相数不尽的。然后，佛陀告诉就是我等也是这样的，就是世尊呢，就是在过去的轮回当中呢，悲悯就是这些众生啊，就是在我们每个众生，尤其是他们这个十六位王子的话呢，以前发的这个菩提心，大家也清楚。那么您这个种上了这个无上的这种发愿，就是发了菩提心。那么，可是呢，就是我们这个声闻缘觉当中的我们个别的领导通知的话呢，也是那个好像就是没有智慧的人一样，就是不觉不知，就是然后。
得到的这是少分的这个涅槃的话，那就是那么自己就是就满足了，而不求就是更多的。那么今天呢，就是佛就是告诉啊，就是这个教出让当教教乘如当这些啊，就然后说是你们的灭度呢，就是并不是很最究竟的啊，就不是最究竟。那么得到这个无上佛果的时候，无上智慧呢，就是才是最究竟的灭度。那么佛今天就教乘如说，我今天呢就是从佛哪里就是已经获得了这种这个受记啊，就庄严的这个庄严的时刻到了，然后那个。 就那么次第的，就是也这个，怎么说啊？就是获得了这样的这种，深信的这种欢喜吧，就是欢喜。那么，我就结束了，是吧？我今天有点晕，那就可以吧？就今天就讲到这里吧。สนันเตยตัมเสตุปายะตุนิเตจามาปะเสจิกานาจิรานุชุปายจุปุนโซเลนจวาจวาชาอุมมาบันเตรังกะระบันนาอัสสะดะตุงอุมมาบันเตรังกะระบันนาอัสสะดะตุง Om Bandarangara Banna Sadardam